朋友们好，我是老宋，欢迎朋友们来看老宋侃大山。现在我们常说呀，90后是最有个性的一代，尤其在工作当中也一样，职场上的很多规则都被他们打破了，他们才不惯着呢。90后呢，不愿意勾心斗角，也不愿意阿谀奉承，能做到按时上班按时下班就不错了。你说领导你随叫随到，把工作让我带回家去过干去，那不扯呢，我才不给你干呢。让我加班你说不给我加班费，说良心话，你给我加班费少了我都不干，对不对呢？同时他们也不会太把领导放在眼里哦。你说我们都是平等，在他们眼里都是平等的啊。你想对我呼来喝去的吆五喝六的，我绝不惯着你，最多老子不干了，对不对呀？朋友们，再看一看现实生活中啊，那职场上的70后大多唯唯诺诺的，80后也早就去了疯狂锋芒了。那么问题来了哦，90后为什么敢这样，敢不把领导放在眼里呢？他们的底气到底是哪来的呢？哎，我就跟你聊聊这个好不好。第一个，那就得提到个性了，说他们有个性所以才会这样。那你也要反思一个问题啊，他们的个性是如何养成的呢？我们仔细思考一下，原来是我们对90的好教育养成的。90后从生下来那天就开始这样的，社会也好啊，家长也好啊，教育和以前完全不一样了。首先作为父母家长的，打不得骂不得，各种宣传你要尊重孩子，和孩子谈心，尊重孩子的想法啊，不能事事压制孩子，对吧？你这样的话孩子有自己独立能力，从小他就知道我凭什么，我有我自己的想法呀。上了学更是这样哦，你看我们上学那阵儿，小朋友谁欺负谁了，这样的事情常有啊。搁学校里，你是小霸王，你厉害，我打你了，你不敢吱声，对吧？这样事儿很常有啊，哪个学校没有点小霸王啊？啊，小混混呢？可是现在呢，不管你厉害还是你不厉害，你打赢谁家孩子，你试试。这是除了一些农村有的个别学校，大部分学校你试一试看看，你再是小霸王都没有用，你多狠都没有用，对吧？就连老师都是一样，以前老师说学生打学生两下，那么家长还得说该家长还得打两下。现在老师要说学生两下的，说的过分，家长都得去找你，凭什么说咱家孩子？你动下手的更得是，你凭什么打咱家孩子？那么什么，从小给养，90后就养成了这种了吗？没人可以管我，我想怎么地怎么地，我就有了这些个性，所以他才有了这些差距。那么他上班以后都是一直都这样，我凭什么上班之后你就管我呀？我小时候都没人管教我，都没有立那么多规矩啊，上班之后你就给我立那么规矩管教我，凭什么呀？他接受不了，这是第一个原因。第二个原因是什么？他的收入，你给他的工资不足以让他听话啊。其实90后也不是全不听话，也不是全这么有个性啊。说良心话，你像那些上班的啊，就上大厂的特别好的工作的啊，那给的工资特别高的，他们也老实的老实的，这很正常啊。你只是他们的工资收入低了，达不到他们的要求，他们才会不听话的。其实不光是90后，我们70后也好啊，80后也都一样，因为这份钱够你才能听话。怎么个情况呢？你打个比方说，你说你70后，像我们这种70后啊，是在公司我怕失业，失业了吧我唯唯诺诺的，那是因为他给你钱你觉得行，他一个月就给你300块钱，完事天天呼来喝去的还骂两句，你能干吗？你肯定让你说我一下试试，你不说我都不跟你干了，对不？90后也是一样的，他们哦，说实话心比天高，收入比纸薄啊！这些人都是大学毕业哦，自己眼光都比较高啊。那我一份工作，我得不得挣多少多少钱呢？现在不挣那些钱，我都不够花呀！啊，你说实在不行了，找了一个工作，就挣那么点钱，就挣这点钱都不够我一个月买双鞋的，都不够我买件衣服的，都不够我打游戏买装备的，都不够我喝奶茶的啊！就这点工资，你还跟我谈什么？还让我受气？我凭什么惯着你呀、啊？开玩笑呢你！一个月给我50000呢，我受你的气，你一个月就给我2000块钱，我受你这个，他才不受这个呢，对不对呢？很多90后就对钱的概念不深，其实往后的孩子越来越这样，他们对钱没有，他们觉得钱这点钱啊，能干什么呀？我现在啊，房多贵呀、啊，车多贵呀、啊，什么的，我什么时候买车买房啊？所以说你给他这点钱，他不满足，不满足他当然就不想受你管教，这是第二个原因。第三个原因，他们有一个重要的什么，就是他们有强大的后盾。强大的后盾是什么？是他们的父母长
辈呗，就是这些人哦。其实你看看现在哦，对九零后的孩子，父母长辈其实管得挺多的。从小时候啊，这些父母长辈就没让九零后的孩子吃过什么苦，受过什么罪，生活上呢尽量给他们予满足。说实话，吃穿住行不说给他最好的吧，也是给他相应来说自己能力条件下给他相对比较好的。上班也一样，上学时候也一样，上学时候孩子上了大学了，哎呦，得多给点生活费呀，可怕孩子吃的不好，穿的不好，受憋屈，是不是呢？啊，你看上班的也是一样啊，他都收入了，他都开支了，父母还想着，哎呀，他挣那点钱呢，够不够花呀？再给他点吧，啊，别不够花了。说实话，在九零后的孩子眼里，什么就是我不工作了也没什么，父母也会给我钱花的，对吧？所以他不害怕，父母也是，这工作做的不好，这工作做的不顺心，咱就不找，不工了，咱再找下一个，短时间找不到也没关系，父母可以给你钱呢，对吧？哎呀，都没工作了，咱不能让孩子憋屈着啊！啊，你看看，所以九零后才敢有这种个性，他不怕，他没有后顾之忧。我最多不干了，我不干了，回家反正我也有钱花，我怕什么呢？但是九零后的孩子其实从来没想过哦，他们这些钱大多数是父母在外面唯唯诺诺才能挣来的，是父母在外面低声下气才能换来的。他们的个性是靠父母的卑微换来的，大部分是如此的。你看看我说的对不对？第四个就是现在的网络信息哦，层出不穷的，各式各样的哦。这些宣传呢，有好的，有坏的哦。有的就让人踏实不下来。别说九零后了，就像七零后，我们哦，八零后都被给灌输的迷迷糊糊的，也不知道这个社会到底怎么了。好像这个社会挣钱，哎呀，怎么就是人就得为自己活着呀，或怎么样？反正各种各样的灌输你哦，给你灌输到这种程度啊。九零后更是这样的，他们有时候接受不了这些信息，然后他们就觉得就应该这样。你看是不是这样？其实啊，我觉得任何一代人都有过个性哦，都有过不服的。我们七零后年轻的时候不也说过吗？此处不留爷，处自有留爷处，处处不留爷，爷去卖豆腐，对吧？什么意思？就是你爱我能咋的，我不行我不干了。七零后也有这种啊。其实到现在呢，我们七零后还有多少人有这个脾气呢？为什么呢？你需要养家糊口啊，对吧？不能失业呀。或许九零后慢慢年龄越来越大了，也会去了锋芒，你说呢？好了，今天就聊到这，感谢朋友们看老宋侃大山，希望朋友们喜欢老宋，关注老宋，咱们下回。